背乡水板头彰显市有一项特别的博米大门农师的民宿，配合这民宿的特色，庙方会开办特别米大课程，让大家来体验做米大的趣味。今年因为这项民宿通过了观音观无形文化资产，为了保存并且来推广，这次米大课程重点的目的，就是要培训更加多人学晓来做米大，将这项技术连同传统的民宿做回来传承落去。在庙内，大家一个一个坐伫土脚，认真咧破竹啦。破好的竹片是要来做米辣，在这竹编米辣的第一堂课，老师先来介绍相关的工具、磨刀，以及是翻破竹杠，让学员清楚了解做米辣的美感，也是使到趣味的所在。阮去采杠遐个工具来吼，有刀啊吼，啊个有迄个刮青刀，破竹啊，破甲为竹杠开始哦，到尾啊破甲咱。矮迄个竹米啊吼，看图看你家己需要的是两米二啦、三米二啦，是五米二。安尼后摆因就开始家己会晓家己设计物件，搁家己破米啊，搁家己编安尼。咱一般的时候啊，刀拢是爱磨出来的嘛。咱这竹米啊吼，刀哦，无搞错的。伊第一工先搞不了这层哦，甲磨好刀，你知道？手会使摕，这时候摕，啊，这保持正耐啊。好安尼好控制吼，把这竹啊削碎，哎，泡好油安尼，都真特别吼。仑背乡水板头彰显市有特别的博米辣文龙酥的文化，其中所用的米辣，因为是较歹买会到，所以庙方拢会配合着民俗特色来举办制作米辣的课程。今年因为这项民俗是成为云林县无形文化资产，所以因是更加希望透过课程来培养会晓做米辣的学员，将技术连同民俗做伙传承落去。这一期的比较着重于师资的培训，因为有建议说我们已经。通过了那个文化无形资产这个保米罗这个民俗活动，那因为米罗一直很难买，我们自己培养师资，慢慢的去把那这个米罗哈，把它技能把它传承下来，无论在那个保米罗还是竹编米罗这个技能哈，能够全部的传承下去。做这米罗虽然是真复杂，搁高工，不过自破竹啦，设计图样到竹编，实在是有真侪好耍的部分，所以大人囡仔拢真认真咧学习，也耍甲真快乐。第一次就是很好玩，很有趣。很有趣，那你知道为什么要补竹？因为呢，要用竹子要做篮子。我为了把竹子，因为竹子剖好之后啊，它一定要修细、修均匀。可是我每次都修不好，所以我就一直修到不知不觉已经半夜了，都没困啊。可是整个精神就很好，因为一直想要把它弄好，活到只剩下0.5公分、0.3公分，那时候那种成就感非常的大。课程的分组几啊届，一步一步慢慢来教学员，也真期待透过这款的学习，让更侪人知影如何来做米辣，同时也来保存着白米辣文龙酥这项文化民俗，甚至会当有多元的发展。记者柯文信采访报道。